OK，这是九之二十哈，然后我也是边工作然后边重来刷了几次。好，那我们来看下过关记录哦。我已经把我的那个很坦的那一只深渊的那个角色哈放下去了。那我用的是这一个安纳塔西亚哦，就是那个部落的这一个狮子哈，剑远征的这个狮子，因为它有锁血，然后它的血少之后呢，攻击力会加到最高90%，所以说会看可以看到它给前排有很不错的这个伤害哦。然后，如果说他运气好的话呢，给他撑到一个大招，再转过去，也可以提升一些伤害。虽然说这一场死掉了，但是这一场呢，我选用了这个冰龙哈，这个算是还运气还蛮不错，都有控住。然后我下方的这个千岩也有活下来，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哦。他的这一招这个斩击哈，一次斩两个人，然后后面哈又切过来把这个对方的那个主力女王干掉，所以这一场呢，我才可以赛赢哦。那这也是这个烈火战记跟剑与真有趣的地方。你重新刷，重新刷，然后你只要有恒心、有毅力、有耐力，你总是会刷到一场这个非常幸运的这个战斗。好，那这样子过了九之二十之后呢，应该会开启了一个新的机制。我们先领一下东西哦。这什么鞋子啊？骑士联盟的鞋子哦。好，我们来看一下哈。应该是在竞技场吧？竞技场，这边开喽。殿前统御赛，王座争霸赛。那武斗，英雄武斗会就是单人 PK 嘛。然后这个御前统御赛是，我们来看一下哦。我们这边第一名的是阿玉吧，还是我是你堂哥哦？哦，这个就是我们的那个高阶竞技场嘛，对不对？那我们就摆吧。那高阶竞技场的话，我觉得一开始不，没有什么好想的哦，因为那个你光是要摆上去的这15只角色，你可能贤者学院的那个人都还不够多哦，所以呢就不急吧哈，这个只要有人能上就上哈，主要是这个贤者学院。那但是你要开的话，你也可以花钻石来开哦，譬如说我先摆一个许德拉好了，好摆上去了。那我如果说我要强制开呢，我可以点右上方这个地方哈。用400钻后就可以解锁一个位置。那在非常非常前期哦，刚开始开的时候呢，其实比的不是你的角色，比的是你的那个什么谁有进那个贤者学院，然后等级有吃上去哦。不然的话，你很多都是这个等级一的角色。那看来我们要一对一对的去设定这个刻印跟这个神器哦，好吧？那我们就哇，这要怎么设啊？第一队是我的主队哈，那我们就设个其实你可以看一下光环哦。譬如说，我们看光环，你因为这个刚开始的话呢，其实也没有什么好，因为角色不多嘛，也没有什么好搭配的。那其实你可以去把同阵营的配上去，那也许有人会针对这个阵营啊去做相克，但是我觉得前期应该是不大会了。至少你摆个四五位啊，攻击提升，然后这个减伤又会增加，那这样子胜率就会比较高了。所以像这一关的话，龙岭有三个人的话，那我们就我们先把一些角色放下去，然后我们来思考一下应该要怎么摆哦。譬如说第一队哈，第一队我们就把龙岭全部都放上去哈。我只有三个龙岭是不是？一二三，好，如果说只有三个龙岭的话，或许极端一点，你还可以放两个龙岭这个样子，但是这样子没有什么伤害，所以我觉得，看一下我的议会是2只嘛，那不然就这样子，三加二好了，这样子三加二也是一个，然后我们看一下刻印哦。刻印的话，能量给女王，然后前排这样子，好，这样子，OK，前排应该是给她吧。然后我都喜欢选择冰哦，就是控场，所以这一个。好，第二个我也是选择冰，第三队我还是选择冰哈，我个人是喜欢控场的角色。那第二队呢？哇，第二队要用什么？第二队来一个双恶魔队好了，然后这个密斯特是站在中后喷全场。那双恶魔队嘞，光环凑不起来哦。我们看一下哈，因为双恶魔队已经很强了，然后盾也有了，所以我们需要一点输出手哦。那就这样子哈，这两个算输出手，然后我们凑一个光环，这样是三加二的光环。OK，好，然后第三队呢就乱七八糟队，这样子。那这样子呢，两个骑士，两个议会，还差一个凑光环，那我们就随便凑一个吧，看你要上骑士或是议会都可以。啊，大家都等级一，那就没有办法啦。好，这样至少凑一个三加二的光环哦。好，那这个就是我的队伍了。然后我的队伍总共是285K 吗？超可怜哦。好，但是没关系哈，前面会有很多神秘人让你打，他只要写神秘人，就代表说这是 NPC，所以说获胜的几率就非常高哦。那我们就照着排吧。我们来看一下哦，这可以这个 copy 附赠吗？
欸，还不行齁。好，那我们就这样随便排吧。一开始这些都是神秘人，神秘人的话是随便摆都可以过。那我们就这样子齁，第一关的话是三个龙领。哦，第一队是我的很强的队伍，而且还有千眼耶。好，一样哦，冰，然后冰，再设个冰，刻印的话随便摆上去。诶，他这都帮我设好了。好，看一下刻印这个在上面，所以攻击手在上面。好，这样子，这是我的第一队。第二队的话刚刚说了嘛，两个，好，一个是每日储值的那个花1500块左右台币送的这个密斯特，还有我这个赛道齁抽到的这一只恶魔坦。那有坦了之后呢，我们这边来一个算是输出手，然后凑一个光环齁，三个部落。好，然后这边的话就是两个骑士联盟的，然后来一个许德拉拉人，还有这个会复活的。诶，他是可以站前排的。哦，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好，没错。那能量的话呢，给谁呢？给许德拉好了。好，然后我们再凑一个光环，随便找一个人凑光环吧。好，就给你啦。好，那这样子三个队伍都有光环了，我们就战斗吧。啊，战斗载入中哦。哇，这个 loading 有点久哦，不过可以一键跳过，诶，碎哦，齁，这样子。好，前面也不用想太多啦齁，因为前面的话都是神秘人。好，除非现在这个游戏非常的火热。好，我们先打些神秘人，然后把这个位置打到前面去，这样子你这个慢慢产生的这个资源才会多。所以我们应该会开启新的这个商店哦，这个御前什么店的商店吧。哎呦，这个神秘人打得赢吗？不过 NPC 是比较简单啦，虽然说他的那个战力综合是比我高。诶，还可以哦齁。哇 ,358K 打得赢吗？好，蛮想试试看哦。希望打得赢哦。但是跟推图比起来，这个战力差就没有什么了。哎呀，还是输掉了。好，那这边就要开始花券了，那不建议去买齁，千万不建议去买。所以说呢，没有过就没有过齁，影响没有很大。那我现在一个小时会产生284的这一个斗者的奖章哦，这个样子。所以说就是这个样子吧，因为我是属于这个小氪玩家，所以说我们竞技场就是有参加就好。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商店哦。诶，果然是这个样子齁，这个跟这个剑与远征是一样，然后一开始可以换的角色真的不多诶 ,15 万哦。所以你在思考英雄的话也可以以这边为主哦。果然哦，杰罗路尔跟这个密斯特在这边可以换，但是你如果去仔细看那个圣殿跟那个深渊的角色，你会发现说其实杰罗路尔跟这个密斯特呢是相较于其他圣殿深渊角色，他们两个是比较技能没有那么突出的角色哦。然后第二位咧，贝奥，贝奥是谁啊？所以那这样子四个的话，应该是每一个种族一个吧，每一个阵营一个。像这个是骑士的，那这个是龙，这是龙领的，那这个就应该是部落吧。然后这个应该是这个议会哦。好，我们来看一下齁，千言我们很熟了，然后这个是光法齁，我个人是不推荐的齁。是这只角色，新手过了七天，他会送一只指甲，这个我会把它当肥料。那我们来看一下部落的这个贝奥跟这个莫蒂姆嘛，莫蒂姆很像小兵兵传奇的猎魔人哦，所以我们再看一下这两只角色，有值得要换吗？我们看一下哦，诶，什么东西？刚刚是不是打到什么东西了？哎呦，装备是不是？哦，这个是圣殿的装备，好，稍微装一下，不好意思哦，还是做一下基本的功课。好，装完了，然后剩下一件要给谁嘞？卡特琳娜，给我们的盾好了。欸，不对，当然是给我的这个女主角啦。好，升一点，鞋子很重要，因为鞋子有这个级数。哇，这升到顶也没有加级数哦。好，所以大概这个样子，升完了。OK, 我们就来看一下吧。英雄图鉴，我们先看谁先看到。这个，好，我们先看一下莫蒂姆，猩红猎手。对，锁定目标疯狂连射12次齁。然后这个是一个纯攻击手，这个是锁链齁，命中之后会弹向敌方另一个目标，每次命中会造成伤害，会禁锢目标行动，三秒内无法移动。哎呦，这不错诶，可是三秒内无法移动代表说他会这个还是可以继续进行攻击吗？我们再看这个献祭齁，这个失去自己的血量，然后提升强化自己，然后伤害血族。好吧，我们试玩一下吧。
碰碰。哦，哟，这个血弹哈、哦。不过其实对方好像被那个禁锢住，好像也没有什么差嘛。这样看起来就是一个纯攻击的角色，这个样子。那纯攻击的角色我觉得很多了，然后他那个禁锢这一招哈、哦、被绑起来，可是敌人还是在动啊，他只是说不能移动哎，可是事实上大部分的敌人都不大会一直跑来跑去哦，所以我觉得啊，这个就是一个纯攻击的角色。那纯攻击的角色我觉得有很多，已经有很多选择了，譬如说如果说是以议会的话，你还有譬如说是女王嘛，然后那个龙领的话也有这个洛迦，所以说我们比较不欠攻击手，然后他的控场能力也没有很强，所以这次的话我比较不推荐。那另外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应该是部落的贝奥是不是这一只啊，这只我一直都没有。鲜红雪狼难道是跟我们剑影远征的塔迪斯一样吗？提达斯哦。好，我们来看一下齁。诶，这个享受战斗的狂欢吧，叭叭叭叭叭啊，是啊啪啪熊哦，对不对？敲一下，然后自身哦 ，LV 3技能命中的时候会额外这个削减目标 30% 防御力啊。对了，这只是啪啪熊啦吼、哦，打单体的这样子，然后会让敌人减防御力，所以说练到高等之后呢，它可以拿来去打工会王哦。你放一只这个贝奥啊，它会针对单体一直打，因为这个 BOSS 就只有一只嘛。然后呢，被招打到之后 ，BOSS 会减少防御力，这样子大家打 BOSS 的伤害就会提升吼、哦。所以说这只是用来打 BOSS 的。这个每八秒会有一个自己护盾哦，不过是攻击力。那我有说、哦、在游戏中啊，这个攻击力的护盾其实在前中期有用，但是到后期、哦、还是以用血量作为这个护盾的百分比的那个护盾值才会比较有用。所以说他虽然说他有护盾，可是我觉得他还是一个很容易死的角色。好，然后再来哦，战斗结束前，他只会越战越勇，每次普攻。对，好像啪啪熊也是哦，可是这个好像比较干脆一点，它是永久的，然后强化到12次，也就是说它强化12次之后呢，我觉得这一招比啪啪熊还要来得干脆齁、哦、它是会永久累积的，我记得啪啪熊那个好像是会断掉诶。来，我们来看一下啪啪熊哦。来，我们来看一下英雄，哇，我们的熊熊这边齁、哦、沃克。这个是背摔，然后背摔好像蛮强。这个，看一下哦。哎呦，沃克也是一样哎，所以说沃克是不会消失哎。但是如果说有玩剑影远征就知道，这只角色不可能拿来推图啊。从这只角色有之后开始，到现在已经两三年之后了，从来都没有人开发有关于沃克的这个战斗记录，因为他基本上上场就是直接被秒掉这样子，他只有拿来打这个活动王而已。所以这也是一样，每场战斗提升 2.5% 攻击力，叠加12次，叠加到上限的时候会恢复能量，然后获得高额的吸血等级，然后提升攻击力也会提升。但是这种纯攻手啊，到中后期来讲其实效果不是很大哦。那这个沸腾之血，这一个贝奥、哦、它还多了防御力，所以叠加到12次呢是 25% 的这个攻击力，然后还有 72% 防御。哎呦 ,72% 防御好像不错，而且 LV3 它是提升到 4% 防御力跟 10% 防御 ,4% 攻击力跟 10% 防御。所以它跟这个剑远征的熊比起来，它多了防御力，所以说这样子的话，也许前中期的话会有一个不错的存活能力哦，也许啦。可是在后期我觉得还是没有办法啦。所以这只角色我觉得你就是有个一只角色，然后试着用它来打这个 BOSS 就好，譬如说工会王啊，还是一些那种打高伤的活动，像很多活动应该都会有打高伤哦，譬如说这一新手的月下龙夜哦，什么星月试炼啊，像这样子的场合就可以把这一个贝奥拿上来用一下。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不大需要换哦，因为这个对推图来说不是很重要。好，那看到这两只都不重要之后呢，那到底要换谁呢？我觉得没有特别想法的话，如果说你自己也没有练千眼的话，你就不如存着吧齁，因为存着换密斯特或是换杰罗路尔或是继续存，因为现在才开放四只角色，我觉得陆续还会再开放啦。你也可以存到这个斗者的奖章真的已经爆仓了齁，爆仓之后他应该会寄到你的信箱，然后告诉你说你的那个斗者的奖章已经存满了，请你要这个去七天之内在信件中领。如果真的爆仓的时候呢，你再考虑说可能换个密斯特啊，或是杰罗路尔这样子。那其他角色的话
这四支哦，这四支我都觉得没有很必要性啊，因为我自己是氪金嘛，所以说我有大概比较多支的这个千岩，然后它也是我目前的主力之一，因此呢我会选择千岩。但是如果说你这四支角色你都没有的话，这四支角色我都不觉得它到后期会有用齁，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好，那影片就到这边，谢谢大家观看，那我是阿天，我们下次再见，拜拜。